Tandar Shokcher Tongan Jiktinana, Abdixilhum Maratirva, Kansa, Tandar Tombi Chuji Chambiba, Sambarando Batam Chidandaras, Ariel Hayekatan, Lodon, Generkade, Children Dada May Kanam Tan, Do Akanji Janam Chazamber. Tamchidirkat Daki Chirtano to Qualadanasa Lamar and Bochi, Daki Shur Pamir Danjuni. Quite in the Chimburgoni Gibzonti, Scosan to Jim to Salado Solo comes out Dorsum Garakeres, Pamakara Jimba Nyekanga, Sozerano Tirtona Jazzaso. Quater Lama Namla Solvandi Zolanzi began to Chonita took Gialon Tomian Beam Tangava, Noctutam Baravi, Terjuchen, Corndi Chuker, Tobel, Honcheneba. Timid was the Rezavla Solva and Hipshak and Chinandrola, Gypsy, Timid was the Rayon to terms of the Godosaron Honchin and Amkin and Jurupa. Jigmidarlan bi javlar sorban de paban jiktana shig tujin tur droa tarlan jodbi te khonon chog dirts tondan honchin nan jurba jigmide jalvi myegar sorban de sheftar jalvi te bojwala na tar te bi wan shig khawar aswan phom chog dingala ran turung Jigmide Chujiawan Borosolvandi Tomavaji Dexani Botona Mantra Manrungun Sumutonza de Pa Savla Ma Dexa Chujiji Tambini Mi Javla Solvandi Samsukan Kurung Jerembamala comes a Chirkiston Bal Honchinaba Angardinalon to the Zobal Interested. We are meeting a Kawan Borosolva and the Tonjiter Gombition Lava Simlapo, Simeric Tonjimbi Rangelaton. Ron Gombi Tutsaderni Bata, Hatrutim Yamasho Bavo, Domizela, Umber Sensuka, Quatutambi Jalmson Salms de Bar, Savla Mijavla Sorvanti. Corson to give Shinji love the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 Baref Shinji, Lord, excellent Kijan commits a lap. Choose the dog to meet him down your baton, comes a shirking over Jim Chotan Barnay, Gibson, or new distant to Jelsa Park the name, Chomana Sonsor, Chitonaba. Tartu Dorjian Chansarangom Zadan, woman Chijiaji Potana, Tirsum Sergi Kanjing Onid, Ransom Chirkung on some Tom Zadaba, Savlama Namla Solva, and Shertarazon Yelno, Tabata, Notaranzambi Simni de Tolvata, where the Wasarango Kibare. Tirsum Dirsanamji to J. Chindira Jida Tolvara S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to, Yonta Brazobi Sergi. Kubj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an Sanchambo, Composcats in Daniela Tobrasha. The Tobrasha, which the Zobachim Bonhochi Netic, Tom Mundruk. Tree comes on la Mijalon, Zindin, the native John in Chaprisi Bala, Laton, Jonton, Juton, Summer Ballet, Titombo, Laton, Sonia, Anibar, Jonton Shabag, Camian. Anibar, Jonton Shabat, any Latin Moshe Mundo, Tamanangur Mundo, Yamlin, Nurzi Chalar, Nilam Poitra, Summer Ballet, Titombola. Tanjur Nibrakavatan, say Martabatan, Kuri near Mitan, Lee Jimjita, Taripayan. Hirnin Tambata, Tuyo Bali, Titombo, Tanjur Niberkava, Tinchabak, kept. The Nil Latin Yambi Nyansertan, of Kasha Chukeram Banambar, Nio Bali, Titombo, Tinyambi Nyanser to Conte Sonin and Atana, Kasha Chukeram Bab Shabak, Kamianos. 典礼当然根本上是祈祷，当然根本上是赐予心相融之价值。
愿今虚空之际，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圆教，以潜心必忘录相结合而宣讲。此又分为授义、论义、皆义分三。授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下满难得引导。下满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尼和意志上师分六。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下满难得引导。下满难得引导同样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宣之法之次第。闻法的方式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所宣之法。哦呀，当你把关系去接人巴拉，当就是你把开吃了，我打完了三把。恰不去去就完了三把，你给回了三把，长期恰不了三把，当日要办理，的东部你得送你呢，他的跟进进步，龙进ram军机，有人做力送啊，打的呢，查送经济木空巴那把接到日期的路耶。Makumbar namba jek want majirva shiga gosong ta tin go tarson change makumbar namba jet kont karsan shet sarneri ta tera richet loy makumbar namba jet she bag kabris 而今天所宣的是所宣之法之次第，也就是下满难的引导。此又分为是为本心闲暇，是为特法圆满，是为难得之欲和是为数目之差别分四。而前两者已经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无辜光尊者在这个如意宝藏论当中所宣的，就是说战胜缘八无暇和断缘心八无暇。那么修行者不被此16种无暇所缚。那么如是所宣般的，那么此中的战胜缘八无暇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断缘心八无暇。哦呀，他的考证，我这个看不上个工作那么加弄个认真的那个他的，下个那里的那个认真的那个，richard 的罗伊木坎巴那么接的下巴个 captis。而今天所宣讲的法也是在这个就是普贤上师研究的这个潜心备忘录当中所宣讲的，也就是说断缘心八无暇是在备忘录当中所宣讲的。哦，也对。当地这别人个的去年比年次个人把他们这些那把个，图个总有节日，跟弄当跟说个人把他们这的。前两把图啊，总有节日，听说别人个告诉，去年比告诉个跟弄到跟说个人把他们这的前两把个，让进来打的方浪子是有节日，都有过的人日子。同样的，今天闻法的时候，闻法的方式，希望大众应该说是铭记于心吧。同样，今天在宣讲法之时，应该反观自相续，那么动机和行为是如何的，无颠倒，有没有趋势，应该说是这样，应该做奉行的。对，你下个有你下这个去的他们这的卡森个去的下才的别人，样式也那么的，别人个下这的马人出他的有那里。지난번 홈마크 카르츠 추드 대란 샷서디 쩐 저지 어리지나 또 말이 카르츠 추드 다론 디 추드 용터 바전 줍 마슨 그 와르트 데 카르츠 글람 송지 탐치 추드랑 그 지카면 지데 냠스 블랜데 조로 알락는 난디브지데 고너리스如是我上师所宣的法，那么昨天所宣的法，今天不会反复再宣讲的。而作为弟子的话，那么昨天所宣讲的法不应该忘记，也就是此等法。那么所宣的法在为修成法之间，那么自然就是应该如是铭记于心，如是去实践和实修，应该如是去奉行的。哦呀，对，必须那那米那去年切公这公个教是人呐。跟弄到跟说个人把谈个些讲的，他说了满足那是个拉里难的的那娘是领故事。
因此，知故不管以后是讲解或者文思或者是修行知识，那么就是动机和行为如是应该无误颠倒，而如是去实践，如是去运用的。呀，但是但是别人个搞是接下去的日子的路也没看吧，那么接不起，接接吧个搞这种，人个而今天所选的法是属于是断缘心八无暇。呀，人个一当塔瓦当，他们进前比那么你所说的站位。日子的，的接不跟像那样，他话想出什么你个我根本今年，他与日当站位那日子是吧？第一说。那么断缘心八无暇，那么就是相续以解脱变质的道相背逆。一旦出现断缘心八无暇的任何一个的话，那么三菩提的这个绿苗就会凋谢，以至于离开解脱的中心，为此就叫做断缘。呀，对。日子性都记得干的是呢，他话当他们进前把个那么你所说的站位。他话他们进前被公布突袭过呢，他日什第二我第三万的没本实习过呢，他准的。的接不的啦，那日子的路也没空吧，那把节子那是。断缘心八无暇，也就是说解脱或这个不入这个编制之道，那么就与此分离，或者说它的这个就是因，或者说它的这个就是种性分离，或者是它的根本分离。如是就是说，与这个就是解脱，这个就是解脱会编制之，成为这个造成它的无故，就是说造成它的因，就是断缘之因，故称之为是断缘心八无暇。呀，对。的日子的路也没空吧，那把节的。人个进来，大的人个进来，有那，得啦，人不的听的那的，主头过那人不的听过那人那嘛多这个是，的觉得跟那个刚让是有那，人个台湾的他们亲戚被公婆都是过那他的，人家到那的，车子。到台湾的他们亲戚被公婆没都不的，西比是那的鸟日子路也没空吧，那把节子那日子。那么此断缘心八无暇，就是要反观自相续。那么居不居住？如果居住的话，必须要对治和改造。如果没有对治，哪怕就是断缘心八无暇的任何一种居住的话，那么自然就是与解脱或编织之道，就是说此就已经断缘了，那断出了如是之故，就称之为是断缘心八无暇。呀，对。他第能够当不考证，日子的路也没空吧，那把节等等了，跟亲戚不，老亲让咱们个一生做个呢，千万当的那跟说的很的安，可是我们就得把种子灭，没给地说的出来先把这。دوم تا تام سين چرواجی بشاتی ریچت بلوی مکم نم باب جت سون داده تا تون چهوا ده چکو تام دن تا تامبو که تا ریچت بلوی مکم بانم باب جت کننگ تو سون یا کتانه تان دی تا سون نن دی ترتان کمبو سنگ زمجی نه تامبو چوخی کروالا 다 체제 고내고 쭉 코로나 물조와 어팀틀은 쭉히 총화 전부 등원한 등록 송요 그지 而在这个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或者是如意宝藏令当中，如是就是断缘心保无暇，则今夕现行及下列不言忍慧无少心，心思恶逆心理法，释怀利益三味业，断缘心之保无暇，就是如是所选。也就是在这个普贤这个如意宝藏令当中，首先所选的是为经所服，而在这个彼王录当中，并非是为经所，首先不是所选的是为经所，而是说无处离心。哦呀，对，他。저기 총위 님보스인데 스테바 강섬 코르위 니미
希年民众个逻辑可能的送，因不得的是。那么对治如何对治无出离心呢？要对治无出离心，但务必要了解三忧或者三界轮回中的过患，要生起出离之心的。那么对治这个就是无出离心的对治法，就是如是。哦，也对。너 교희 종화생도지도 침들이지는 교희 종화생도지도 다 난송 심다 다 코로아 리트크 니르미트 니바다 코로아 리트크 등을때 다 침즈 셴나 랑크 अर्जिल्लान तिर्तावंदुरनां खुरवांद दुंगलत खुरवाक दुंगलतला समदद तीर दुंगलतला जिष्टर मर्ची बासे न रे न कोना और दुंगलला दुंगरत यंबरतवन न ते शीदद तीन हिना न से गुनरी न तेलान न जिष्टर मर्ची पर ते छु ड्रुप समज खुरवांद ले थाना न्यांग समज संबा मेपाला 교희 종화세늘에서 那么无出离心，无出离心也就是对这个三恶道或者六道的这个痛苦，或者是他们是在轮回之过患，虽然说认识，但是认识知道，但是对修法而无有解脱或者无有出离之心，就是虽然认识，但是没有这种畏惧之心，那么此就称是没有，也就是没有畏惧之心，也就是没有这个就是修法而出离之心，就称之为是无出离心。哦，也对的。교희 총화생도지도 코로알레다 등을라 교화 제지면 되며 교희 총화생을했어. 总之就是对轮回没有严厉之心，就称之为是无出离心。哦，也对。다디 교희 총화 그 은임부르때 칠군권을지나 칠땡권을지나 강슴 코로와 그 니미데 히다데 대라는 인종 그때 단독 블로즈 대지 권을했어. 那么如何去对治无出离心呢？就是必须要了解，就是说三界轮回的过患，而在相续要升起这个出离之心。哦呀，康森科罗这个dungal回那送要个面了完了，的查证个dungal，也得个啦，主攻个dungal，蹲住啦，过手个dungal，过上冷毛也dungal。मलान चिगा नांचिक दुंगल लामायला थाचुच दुंगल लाला चंबोर तो दुंगल त खुरवा रिटक दुंगल तग ते नियमी तला ते रंगकन ता थनसम शेदा रेरे ने राजला क्वालदा न ते गुम तेरतावरा रे थनसम शेदा राजला क्वालदा रेरे ने गुमना ताती गुम बियोन स्टोपची ते वारसी रंग जिल्ला खुरवाला और दुंगल यंबरत मोखी ते और दुंगल तेले थांदो कोन लो इंजोंग सांबाद ची ओनरेने तेरतावा निंबो de ting gonरेस 如是要认识，就是说三界轮回之这个过患的，也就是比如说也如是所宣，比如说地狱的话就是寒热之苦，那么这个就是恶鬼道的话在饥渴之苦，那么畜生道的话死欲或者愚痴之苦，那么人道的话生老病死之苦，同样的阿修罗的话是这个是战争之苦，就是同样天机的话是堕落之苦，如是之苦，那么如是的之苦就是三界的这个痛苦，那么自然就是以作间分清，就是如是在做上就是如是纳入相续，而就是如是去思维的话，那么自然如是以思维之力，自然你的相续会升起，对这个轮回升起这个严厉会处理之心，如是而升起的，也就是说必须要作间分清，在做上而纳入相续，如是必须要去做思维的。哦，也对。 대인디 그네 다다 친남바 우차간다나 요츠 탐치다 교희 청거다는 대 교희 치익스 그네나 직등 코르발라 교희 청거다는 교희 치익 고나 직등 코르반데 등을 그 등을 그 라운지 찬스 임버트 희다 미히가 如是希望在座的大众反观自相续，你就是对世间的这个轮回眼力心小还是眼力心大呢？同样的，这三界的这个痛苦的自性能认识还是为人无法认识呢？这样子，此等都要反观自相续的。
오야 직등 코로아 안드그 어둥을 코로아 리축 둥을 던라 둥을 때 임버데 히데데 텔라 탄도 그 삼반드 데 침즈 약다 맥 라는 그 뜨다 탄도 그 삼바타 직등 코로아 때 둥을 옛날에 삼지 히 나오는 데 둥을 때레 탄도 그 로즈 데 마은나 다 띠묘 쪼히 총화신리스 同样的，反观自序就是三界六道的痛苦，就是认识以后这个脱离心有多少，就是有多少呢？如果就是认识而没有这个严厉或者是处理之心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无处理心。哦呀，他第二年不得了，等苦日dungal得了，啥子一代的腾出一代的人个路上得的，而dungal得了，而dungal也不得西得的，等而dungal得了呢，等谈到高呢路得。 同样的，对治他就必须要认识轮回之痛苦，那么自然就是作为作见分清，在做上者如是去思维，在自己的相续，也就是从这个轮回当中脱离的严厉心，在自己的相续如是必须要做事，如是要升起的。哦呀，对。哦，听出了你把大半没把是要跟那单没讲你不，大半没把个你不啦。 추던 라미 연단 랍 삼때 시르머 도비 타파탄 첸 고너리송 那么第二是要对治无有正心，那么务必要想到正法与上师的功德，满怀不推断的信心，如是而做对治。哦呀，对，타파 미 파싱 두지데 치미데 타파 강아 미너리 시나나 타파 미지데 추던 라마라 그거나 추던 라마라 타파 종즈 미파 티 타판데 미트니 존테는 티 사르지 지tam바 그 고라 티 주고타는 티 응각 존르니 티 주고탄각 소나 타파 민나 타르와타 탐친 침비 람타 머츠너리스 同样的无有正心，那么没有信心是对什么没有信心？自然是正法和对上师就没有信心。如果没有这个信心的话，自然就不如这个佛法之门的这个门就已经关闭了。如是关闭的话，自然这个就是同样的就是一笔这个解脱会编织佛果的这个道，自然也就已经关闭了。哦呀，他把米把个人不得了，他吃定过那里子呢？去当拉米用的啦。 那么如是没有信心的，如何去对治呢？自然就是对正法和上师的功德，如是去思维以后，自然自己的相续要升起不对转之信心。哦呀，对，他的去到那么了，他把这些到呢，会那个那能个搞是艰难吧啦？去到那么了，一去这到呢，他把这些个学的，对，那么人不这个那么特人的。 데 라미 남트르시 남트르 능그 남트르 소위 남트르 신나 선송 그 라미 남트르 지나발라 자제 지바즈 샤네이나 더 진드다즈 거나 지나바 거나 데 라마 트 신나 선송 그 연든 탈란 데 남트르 탈라티 데 라미 신나 선송 그 연든 탈라 섬 고너리스 同样的，就是说，如是对正法和上师的这个就是没有信心的，自然就是对治他。比如说，去年就宣讲了这个喇嘛仁波切大安者的这个传记，也就是如是相信或者升起信心和相信之故，宣讲了喇嘛仁波切大安者的这个外传、内传和密传。那么如是就是翻阅如是传记，就是如是就思维，就是说上师的内外密之功德，如是而在自己的相续升起这个信心的。哦呀。 다 라마라 따다운도나 따빠드지요나 데 람지크코는 데 라마티고 손코는 춘들라 따빠드지요니스 데 따라미 연던 따라는 데런 거 따라미 남터들라 스타고는 거는 라미 남터들라 티나는 라미 셔너 선숨 그 연던 담치도는 히토는 라미 셔너 선숨 그 연던 담치도는 그 히토 요나 다른 그 질라는 데 라마다 출라 대 머독바 그 타파서는 대 질라 스티톤은 레스
如是对上司升起信心的话，上司所选的法自然会升起信心。那么为上司对上司升起信心之故，就应该翻阅上司的就是功德，就是传记。那么自然内外密之功德如是了之以后，自然你的相续都会对上司不对转之信心，自然会能升起的。哦呀，这到印地讲呢，这咱们个人不拉拉米，去到拉玛个用等的什么的，人个就来什么都比他把去嘛买把子，而就来去一头大过那日子。因此，这个对之无有信心的，自然就对上司和这个法的这个功德如是去思维以后，自然自己相续要升起不对转或者无改造的信心，要如是而且在自己的相续要做到升起。哦呀，他定出了多这几个年波的，可能多这几个年波没得咁太细的比年米的真过那日子。那么第三是就是要对治贪爱今生，就是务必要念及无常司机所设的弊端。哦呀，对，多这几个年波生都就打打个呀，但那千万当等只有跟千万当等生都就得多的。他第人个理当龙修，我定出了呢他在清仓你人同什么这些人的，他对当考虑以后，他们记得了呢，人个的都把全部个这样的。对他们知道呢，对路没到路但没得过个呢，得到个年不得了呢，对都真全部性的意思。那么贪爱今生在之前所选择是为今所缚，那么贪爱之心，比如说对自己的身体或者受用或者自己的家人或亲朋好友，那么对他们就生起贪念之心，就无法放弃，那么此就称之为贪爱今生。哦呀，对。他第多这几个年不啦，没得他不是特别年米占过算的，他没得把他不是而且讲呢，就算那个手臂他妈呢，这臀部他妈呢，的红定出了呢，地比他妈呢这。我定出了呢，的基于他们呢，黑上就有的得到现到呢，没等他们是对比，年米到呢，的真过的日子。那么如是对治贪爱今生，必须要就是说思维，就是无常司机所设的弊端。那么此司机，比如说就是有机的话，必尽有机必尽，好像有高必多，有穷有高必多，有生必死，有。你比他们能这现在有你必有火必分，就如是司机的弊端，如是要做思维的。哦呀，对，但到这个多的起床的讲呢，人个领的啦，但多真结婚个时候呢，的啦吃个人。我人个这龙学的他们知道啦呢的。多讲吃个人吧的是，我听出了那人个青藏当、年人当、干啥不上山，听着他们知道了那的多讲吃的人的，那他们都那的，那他们是讲那的小娃子怎么嘛都。den doten ko wan to khor sonti ko nan tin jikten khor was ko nan te jizya lon shoran ko nan te ni nyara tok gamzab jin da ter ta ta ko wan to nan te shawa de drib da nan te nam ni ma nam sa to nan te zan jo ne ya ter ta doten jo wan to khor sonan nan ko nan chu driba la te khum kap zon nan yo no maris。如果比如说被这个贪爱所缚的话，贪爱自身或者贪爱自己的受用，贪爱自己的这个家人或亲朋好友的话，如是贪爱或贪爱被所缚的话，那么自然就是说，那么自然就是一切事就被这种无事事物或者杂物所缚的话，自然修法的机会是都是不居住的。他得到很多真切实的呢，龙学。你年人做个工作，老是把他们去拉，
디 말은 노치 디 짐바 침보즈가 노친 침보즈가 제지도更그래지나는데 머떡바 임버토는데 마히다데 더 딱화다 딤바타오는데 존손 틱종그레스 那么为什么对这个就财务或者手用或者亲朋好友这个贪爱心非常重？这个过患是为什么会造成的？自然就是没有无常之概念，认为一切世间都是常有的、固有的都是常有，如是就是所缚之故。那么自然这个贪爱心就重。 오야 다디 노트장 가님보 달라는 다 머떡와 곰곤리스 머떡와 곰곤리스 如是之故，对治这个贪爱精神，那么必须要观修无常的。 오야 머떡바 곰 다 머떡바 안디는 탑시 디비 니엄이 짠리스는 단드 탐치달라는 ರಂ그 머떡와즈 곰 다다 nd라 짐바즈 제 짐바트 쫓 마텀 드니 존티 단들라는 진다다니 니라 쪽감자 론수도 제 론수인데 탐치달라는 진 소나 ren거는 때 추드바달라는 때 콩컴면리스 如是必须要以这个就是观修无常，就是无常实际所设的弊端思维，而且要断除。如果没有这样去思维的话，如果贪爱的话，贪爱自己的就是身或者手用或亲朋好友的话，那么自然就精神就被这个贪爱所缚的话，自然就是如是被这个就贪爱所缚，精神会被贪爱所缚了。哦呀，他得了呢，得没得把人不得公公的，公公的，我这个。 مرتقبا ينبرت ماهي ماوكم تادتي ارتقوا يوننتي رجي تقوا يوننتي زي تقوا يوننتي لونشو تقوا يوننتي جي تارتاكون رنگ غني نيرا توك غامزا زا چمسا رنگ ليستن دتق تامچتا تي مرتقوا دماغم دي تقوا يوننتي دتي تي تق شاواد جب دتنتي چود مكم نريس 如是必须要这个就是观修无常，也就是如是就是为懂得，就是为懂得是无常，也就是为求观修之故。那么自然对这个今生的这个财物也是常有的，亲朋好友也是常有的。那么自然就是一切就是常有的，如是之故，贪念之故，自然就是没有这个就是修法的意乐和修法的机会了。哦呀，对，他都念不到呢，没得办他是这边，但他他们知道呢，这就是要龙血。 哦，听出了呢，你年来做工作，他这根本到呢，他没得办，他这个这里忙的呢是因不得，这公公的什么，黑公的什么。因此之故，不管是财物、手用或亲朋好友，这两此等都没有这个是超越是这个无常实际所设的弊端，如是而去思维，如是而去这个就是观修的。哦呀，对，但的但知道呢，真正的是呢，这。 속빈 타마는 잣생 두지도는 들이야 속빈 타마는 잣 대어체가는 때 저서 소소소소소소소 다음 타나 저거 타마 때는 속빈 타마 때 잣짓 좀 그런 멀다와 가오는 때 직등 코르와 그렇게 추니지 또 연버트 희고너리스 속빈 타마는 잣짓 연버트는 희고너리스 比如说这有机的话必有尽的，比如说就是说积累在财物的话，最后会尽的，自然此都是世间无常之自性的，那么此要如是而思维而认识的。我也得，说比他们能在，我听出了呢，同比他们呢，上升的个呢，但起码呢得突化3年着，我得过上起码呢得有几将近呢。 타나 때 팀니 지타는 팀 톰토과서 단 찬년적 잔즈 팀은 때 고삼 통보 잔즈는 누구는 말이 대원 타마는 때 말하는 때 고삼인 롱존 어팀 찬년적 민는 때 롱존 어티 톱토과 민는 그 롱존 뜻다와도는 직등 고르와가는 그렇게 찬니 팀지 옛날에스 同样的，比如话有高的话，比有多的时间的这个权威或者名声声誉或者是地位再高的话，那么不可能是常有的。最后的话，这些权威或名声或地位，最后仍然是会这个是下降或堕落的。如是话，自然它也是属于是无常之自性，也如是应该做思维的。哦，也对。但地边他们能这些呢？个呢？地边他们能这些的个呢？但只等。
korwa kirkum sanyite huirnanan tombo tsiranan za chimsa tasan tamchitonan te za chimsa yokachidan nyera tonsum yokachidan tombo nyera tonsum za chimsa tamchitonan te wardo ko simchinamo namki de tsiranan te mai listin te chi mai listin te onan te tsiranan chaka chimsa si inka kai dat te nyamtan zum dadanate dadadam tharna yao zum sartikon mjarna martok jagason jiktin korwakam sanyirini ndipin thamanam jarwi ramji chanzonate chamsa tamchitonate riri khantanyonate mjar dada tochibisi momanche nemam naronyar vaya chotalan riri khantanyonate ron sosukon lamton jona martok jagasonate te tanem jaramin zum dugizgon jiktin korwata yon marini de jarjite yenjite jiktin korwaka kirka chuni res 同样的诱惑的话必然有分离的，这个就是轮回之自信。同样比如说一个家庭的话，一开始从这个中阴会六道当中，那么投生到一个家庭当中，就是诸火和聚合到一起，就是刚开始好像是聚合在一起，那么最后的话自然也会分离的，因为它也是无常的自信的，最后分离，暂时虽然聚在一起，最后自然也是各种的因缘的话，最后就投生到这个六道当中，自然此也是轮回的自信，也是无常的自信，诱惑的话必然也会是分离的。no ya ter huirna ucha tartan di lakan dinena yon kaunta ta dishtiwa ngumate korwa ri chugun toman kang ter namki te var te semchin de namki te tsarana te mail te on skison mail te on te skison di kon te chinambata jarik me jag yirton skison te tamchit kamboton te yon tsarana te stiwangong lig te tsama te shenchen sosur zonkak sosur tog tsarana te ndida de tartao chaka yachin ko lakandina de chaka nyamborten zomda zomda yonri ta tsama kamboton lama ta lumma dorjim chitro ida de tartandana te zomda retan tan ndiri da de chaka na tan ndiri zomdunari dina tan ndiri zomdun mar ta yo re kon te li kana yonna ta ta jendaz kon te ron ka file sacha o tintrulana tirtangon te murtag bagan chwa shonana o te raraton te torchibisi momanche na manar onyarwa ya chuton te ochakan tharna ndar jojit jitin korwa kawn te chanyi yenres 比如说，在持经堂当中的众弟子的话，同样的话，以前的话，持前身的话，这是不管是合道的这个身世的话，那么最后此生的话，所一生就是这投生到这个汉地，就是汉族了。那么汉族以后，最后就是所以这个就年龄，最后就说自己的这个遗属吧，就是不同的身世、不同的县城，那么最后就集中在这里。那么集中到这里以后，最后集中以后，最后就以上师弟子的身份就如是而积聚在这里。那么积聚在这里是不是常有和稳固？并非是稳固，最后也是自己的年龄，也可能有些回到家，也可能会在出现无常以后，最后就漂泊到以自己的能力六道当中的如何。总之就是轮回的自信就是这样的，总之是分离的自信，无常的自信。哦呀，对呢，他Chiva zig yutnezot chivakan tamaton tan chivaka rounds chance yemberte te jiktin kurwakan sanyedis 同样的话，有生的话必有死亡，那么这也是说是这个轮回之自信就是这样的。哦呀，他定的可能jiktin kurwan的我这个达达个就吉隆顺啦，人巴达吃花因呐，吃啥达人啥子，这个有那马的。o tin trok ni nyera trok gamza rangk lila te chakwa ta jimba inna chaksa ta jimba chigon mari jikten korwa kum sanir dan tar na martag ba gan jik bichu chin des to jenta je ze long shud tam chilan na te chakwa ta jimba inna chakwa ta jimba isa chigon mari jikten korwa kum sanin tar na martag ba gram chin de chu chim chagna na te tar na martag ba gram chin des
同样的，你同样的对这个自身的这个财务受用贪心的话，没有什么可贪心的，因为它是无常之自性，最后会坏的无常之。同样对你对亲朋好友再生起贪心，也不应该生起贪心，因为它也是无常的自性。如是的话，一切财物受用都是如是，不应该贪的，因为他们都是无常之自性的。对我这个人啊，这个大大个人个。吉拉人吃的鸡蛋的，吉拉人吃的鸡上的讲那鸡，这起码是个单单，他那真就真正苦哇个让人的，他怕嘛你呢，他们知道呢，他那黑啥个是的，他看看这啥个是，等个人吃一个那么多，他们这样就真正苦哇个那可跟去年人3年的。同样的，比如说对自己的财物，那么再怎么贪心的话，他最后是尽的，因为他就是无常之自性。同样的，亲朋好友病痛，他会痛苦，他们会死亡的，自然他就是无常之自性，自然会分离的，没有任何贪着的。哦呀，他得到个多真个人不的呀。的一定苦完的，没得完他是的第八是因的。Tirta dorna taquazda tambazi yon mari samjizonate niamite tangon res 因此就是说对着这个贪爱之心的话，自然必须要去思维无常，就时机之这个弊端的。那么弊端必须要思维，那么自然时间是没有常有的，没有稳固的，自然都是无常之自心的，如是而去对治贪爱之心的。哦呀，对。다 금쇼 안발라 님보 미토 손으로 가서 건좀 라마네 나는 먹징 안바지야 그나 먹징 안바싱 두지도는 손지도 들이스 그 tel라는 님보도 미토 손요네리스 喜爱恶行无以对治，那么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就是人格恶劣，那么人格恶劣之人就是无以对治，如是所宣的。哦呀，다 금쇼 안바싱 두지도는 치르지나 때 건승 안 받지나 다 먹승 안 봐. 니 동고니 커고 니때 추담 만탄 바세군이나 니 동고니는 때 먹스 그 동고니는 때 남바탈라는 다때 추tab자 님보다 밑든 속선데 如是喜爱恶行或者人格恶劣，就是一开始就与佛法相违的，就是本身他的这个行为就是恶行，那么本身他居住的就是人格就是低劣的，那么这种的话，那么就是无以对治，如是所宣的。哦呀，对。Ritan tan deara ran ka chicha zon tan bi chut la zaz inyam yina mese chicha ran te magz talan te pantore yot yon rin tan bi chut talan te zaz zi dadan te nyamlin te yida yang ki chabar chawan te tanjir ni brkawa tan chwa martaba ta le jimdi ta khori nyami talan zaz lo jon goneris 如是的话，虽然如是所宣，但是如果对佛法就是如是真实而实践和实修的话，也许就能对治人格恶劣，是能对治。尤其对这个就是说，下曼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如是而去思维和实修的话，应该做能对治的。哦呀。这里印地讲呢，他刚说安巴，没是安巴是的，当我讲你们人听得有人呐。Mara tawo kono nye kharka na myog jetala na te samngan jortsep o tim chulan na te chi chudang garwa o tim chulan na gzen la gno pa tak tak shi zid ma tak jaga gzen la pamba ta na chudang man garwa ter ta ta ni min tinyon na te kom shung am ba sin ris 如是的习外恶行和人格恶念，它就是所做的本身，它居住的心的恶念，就是恶念也是心这个恶的，心念也是恶的，那么行为也是恶的，就是与所作也是与佛法相违的。如是的所作的即是恶心，那么自然就是说，如是就是损害他人的这种人，就称之为喜爱恶行或者人格恶念。更凶安巴，他的么子的么安巴，但你可能多吃个酒。我听出了，当你马拉热当到空处进步，当你马拉牙尖进步，得他们多难呢？他样他把这个给娃子呢，他就样他把这个呢，冷拉西冷个呢，他这个得啦呢，他这个冷没去呢，
这个耳目啊、冷目啊，真这打完了呢，这没事安巴些个呢，他更说安巴些那里呢，这打完了个人不没得说那里是。同样的，比如说，就是说这个贪心很重的，同样一开始本身他居住就贪心很重的，嗔恨心很重的，就是傲慢心很重的。那么如是的话，自然对于佛法的话，自然就是也很愚痴的。那么就是无法就是修持的，自然没有这种心念，自然修持的话，很愚钝、很愚痴的这种人，那么这种人就称之为是人格恶劣或者喜爱爱心，这样就是称呼的。哦呀。第两，我们第几家人人不认真，不过呢，当时地方我们个理个的呢，人个我们个理安把十八他们起来呢，那就把伊，寻求的那点到没就什么就东西伊，这罗多那么起来，罗里上的人个几家人起来呢，那这个亚西的阿ton大姐，三把安把的帮他，这三把上波人抢阿头大姐的。如是这种无意对治者，主要就是以前世的恶孽之故所造成的。那么自然就是应该对前世的恶孽，那么自己所造作的恶孽，应该升起这个发怒忏悔之心，就是以后就是戒心，同样是以誓言的心去对治，同样是尽力做到自己的相续升起这个善的这个心念，对着就是恶的这个心念对着，如是应该尽力去做的。哦呀，对，他定出了。domnyum tiagnim bo na sonre ko na domnyum tiagnim bo na ton wa shonvi jev jebo yan tabarte hiberte shini sotar ti sawa jebo chig nyam ja gzan sambo to strong goson jiga nyam na tsirjin de shagba she goson tsildan ngarjer chiwa bi tsincher njupa chinarga shi son pe ri terta dorna ta domnyum kyagnim bo tela domnyum sing tu kyare zina ri she sosor taru domba no shangship sen khoi domba sonwa ngakti or domba taksam bo tela na te nyambar te shona la na te domnyum sen resi 接着就是要对治释怀律仪，必须清楚的知道，就是应期堕罪的4个因。即使毁坏别陀戒的4根本的1条戒的话，但还是要收复其余的3条。倘若破了4戒的话，就一定要如理的加以忏悔。举戒我满高，不如破戒悔。那么如是就是要对治的。那么释慧律仪什么释慧呢？比如说外之别陀戒，内之菩萨的学住，那么密之就是密中的实验。那么此毁坏的话，就称之为是释怀律仪。哦呀，对。当是所说的东巴当，能相信社会东巴当，什么那个东巴生不的娘子高那的3万兆的干力说那的是哪呢？3万兆的当他讲呢，东巴3万兆的东万中就不样特别的马戏。hiper mafshin ta tirta jib jubu talana na zawzo yudata na te mafshin na ge kyong gris 如是就是说毁坏，就是说外别陀戒内菩萨之学住，那么就是密之这密中之这个是密成之实验。如是毁坏的因是什么？那么自然就是堕罪之实因。那么此因为人认识，也为人如理去奉行之故，那么自然就会造成此因。哦呀，对，他对的讲呢。当时的东巴没人本是别个人不得了，东安中于就是不样特别的习惯的人说。如是之故，那么就是避免毁坏这个律仪之故，必须要就是认清楚，就是堕罪实因，必须要认清楚、认识清楚。哦呀，对，东安中于就是我的东安中这个就是我的个人子呢，的马戏巴当上。马具巴当，瓦米巴当，牛毛巴嘛，都有这个，这健康的这人高的，当时的东巴啦，这他们都那这，娘吃的东西的这个意思。
如是毁坏律仪会试验的这个堕罪四因，这四因是哪四因呢？一个是无知，一个是无理，一个是放逸，和一个是这个烦恼多。那么此四因就是为人如理认识和如理奉行之故，那么自然会造成就是说使坏律仪之根本之因，就是此四因。也对。当地东安中就有那个东部马希巴西有跟那马希巴西，马希巴西都知道那我们这马希那个地东安的中那里，马东那西南那地东安的中那马里呢，天地讲那地地人个索特个东巴，像是像会东巴，什么那个地东巴什不高那地中下的东部西国知道那去那里是。如是首先就是堕罪四因的第一因就是无知，是真是这样，是这样无知的话，自然就是会毁坏戒律的，就是说因此之故，自然对这个就是别多戒或者菩萨的学住或密乘的誓言的戒条，必须要如理而就是认识。大圣我这个是说说他的东巴个东部的。大圣个教什么准备今年个东巴呢？总的，他今年当，几次当，几long当，东巴当呢？他拍七万的跟他那西游呢？几次long个东巴马吉呢？他今年他几次他几long个东巴马吉呢？是这个咩个？他他们这个呢？他东巴呢西游呢？中下呢马希呢？个呢？他第东巴西游呢，中下马希上地个，他刚当gar个人他呢，刚当呢，他gar个密，刚中就是他呢，刚中就是门个呢，他马希在地个呢，他第中的个上的人呢，他人个叫什么准备今年这个东巴呢，上地多那给什么更个东巴是西南呢，第中下的西吉多呢，他那他gar钱的人是。因此，如果比如说这个别脱戒的话，比如说从这个皈依戒来自居士、沙弥、比丘，那么自然很多在座的大众自然此戒条没有受过的，自然是没有的；此戒律没有受过是没有的。虽然受过，但是此戒条，比如说从皈依戒开始，以其从容戒条，这样无知之故，那么不知道戒条是哪些之故，自然就不知道会这个损坏和这个就是毁坏、使坏，也就是哪些毁坏了，自然就不知道。因此之故就是说。必须要弄清楚，从这个就是皈依戒开始，沙弥会比丘戒的戒条是哪些？那么自然这些条款，这个戒条的条款必须一一分清楚，必须一一认识，这个是非常关要的。也对。中下马希那刚当gar个的这个嘛嘞，gar个都马个那的，你把的跟那用过的这个中都过的嘛嘞，你把中国用的意思。如果这些戒条你为人认识的话，如何毁坏你也不知道，那么自然你这种过失和过患从何而出，自然你也会无法明了的。也对，马希巴斯，对马希巴斯那的，他希人的现在那希人的。다 지가 머스제 히브젠데 지가 머스데 다가 지가 껴노 마리선데 tertam도 나는데 히히 고고카 데오 돈발라 기바 미파세 군레 람살라 마기파 티르고네는데 마기바시 나는데 또한 좋은 지고는 저戒的是无理，那么无理自然是知道以后自然才是戒条，戒条就是说知道而就是无所谓的态度，无去这个就是逆境而收复此条戒律或者学出的话，那么此就称之为是堕罪第二因，就是无理。呀，马基巴斯，他瓦米巴斯呢？瓦米巴斯对这个他真把的希人没得呐，个呢？人个真把的希人的听得的呢，这耳朵都当时都说on都过那的嘛头，瓦米巴个真把的希人的马听呐，瓦米巴个呢，听么子个呢？他是gar se过那的，那人个sem la真把的希人马听那个呢，这然后。听马特那个呢，东巴当gar ji你把东安中你切那里说呢。接着是放欲，放欲就是没有政治正念，也就是说戒条必须要以政治正念去收复。那么自然就是没有政治正念，就是放欲当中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散乱当中的话，自然也会就成为这个是堕罪之因的。也对。当牛毛把王是呢，牛毛把王多吃的热当当，
Tirtam dorna, Tumunga Dirka want the Numuba, Tirta want the Hordada, Numo Pala, Nimbo the Tim Matur Dada, Tirtam dorna and a Tonga John Jonerini, the Tonga John Joe the Teresi. 接着第四因就是烦恼，烦恼就是贪嗔痴傲慢疑。如是没有去对治，如是被这个烦恼所缚的话，那么自然也会就是失去戒律的这个就是堕罪之因的，就是第四因就是烦恼。哦呀，他第一点讲呢，是个这个，当你今年把加个他这个给成龙讲呢的说这个东巴。等于这个没去给他呢，他这个我个些个努力，但是他讲那的说他的东巴，当上去生活东巴，我这东巴什么的那等于的钱那巴了，我们些个呢在这里那么多，马些那那的这个干过的吃中过呢，我就干呢，就干呢，那有就干什么，就那什么个呢的tartaka chaparta onana te mihinarene ta jimao cheka kali ziga onana te chichari onana donsum rika onana te chigi chinambala je gogsegu 自然是对汉地的这个别陀界的这些自然不是很了解，但是藏地的这个别陀界和菩萨的学者密宗的试验，那么此等必须要做讲解，不然的话很多不明了，比如说开许的什么，折着的什么，自然不明了。以后有时间的话，自然为三界，那么三界这个三界的非论、三界论，那么自然应该为对你们做宣讲。哦呀，对，当多那的说特界在哇就是那个呢。 在外是这个呢在外是我也信念的，像什么的中国的生活呢，做就把它马新把林把它马上话就把它而真的东把在外是现在的个呢，第能够呢在外是我能够信的会呢做就把它是念说呢的。 人那生活当中，马新巴林巴当，马上学巴当，人那瓦西古那都有人生活的对中国的意思。那么，即使恢复了这个别陀界是根本的一条界的话，那么其余的三条必须其余都要束缚。那么别陀界的这个是根本就是杀生、不逾矩、非凡心和妄言。哪怕就是杀生毁坏的话，那么其他的这个不逾矩和非凡心和妄言，那么自然都要束缚的。哦呀，对。 Jika nyam nasi nere ko na tsawa juo te nyam jika de nyam na na tselu jenda na te shakwa shi gon res 倘若就破了世界的话，就一定要如理的加以忏悔的。哦呀，对，但的所有nere so na te shakwa shi na na te te yag nere zang nere ko na te so nere tsirdan ngajir chiwe tsenchen jopa me nar ga so de tendu so nere so 如是毁坏就是忏悔的话，非常好的。也如是所选的居戒，我蛮高，还不如这个破戒的话，就会坏心，居住会坏心。对。当不出这来呢，马年那三季节当被养成这样不严肃的，这个呢出这当不出这的来的马年那三季节当被养成这样不严肃，这季养成你话不严变那。 你他把你喝them当吃什喝them当吃什蛋白，人啦一个人喷那人吃顿顿就话营送。就是说，从一开始就手机就没有毁坏过的人的话，就属于佛陀发创者，也就是毁坏魔创者。即使毁坏了戒律，但又能如理的忏悔之人的话，也是属于发创者、毁坏魔创者。所以我们一定不能抱着无所谓的态度，必须要进行忏悔的。哦，也对。가스트 소늘에 냠나 철전도 그버신 바티 땀비 장선 제와포도 듣지 장선 닐와포 임피 쯤 냠다 맙적 버 흑바시 고너리송 리 倘若这发对的们。 가스트 다 담 츠춤도 레다데 더 스트롱다데 냠카 마치 마냠나
더 담비 잠슨 드마포다 드 잠슨 니르와포 젠레신 아래라. 다 가트 다 냠송까지 리나 처음부터 냠송 블라데 냠송까지 냠송나 딜란다 쯤 냠다다는 때라치 다 냠살다 찌르 속삼지는 때다 메이다데 데 랑크 데 처음부터 냠발라 데 따르타코는 샤화당 실주시바당 어디 전 처음부터 담발라 지스 예런듯이나 때었는데 담비 잠슨 드마인 드 잠슨 니르와포 연송리스 那么之前所选择没有毁坏这个戒律的话，自然就是佛陀的这个法创者。那么自然就是失去这个戒律，就是无所谓的态度，不应该放弃。而如你的忏悔，或者是别人居住戒律就随喜的话，那么自然呢也是称之为是谁属你法创和摧毁魔创者。呀，드 잠슨 니르와포 연비 쯤냠때 몹적 바라 흑바시 고너리송 다트 ರಂ가 처음 담라데 때 냠나오는 단데 다 냠차타는 지가 지가 매게 다 지르 속삼지는데 팀다오는 쯤 냠다 하르 지르 먼저 다다는데 샤과데 시 고너리스 因此，这个哪怕是失去戒律的话，不应该抱着就无所谓的态度，必须就是应该如理即测忏悔的。哦呀，对。 다 샹심지어 몬주니 냠나 튼지 죽차리 만디 콘데 샤나 자톤데 문지르베 죽차리 만디 버 샤구송 假设的话推示了这个圆心菩提心的话，一定要在这位六世内加以忏悔，这样一来的话就不会犯这个根本罪的。哦呀，对，上去忏悔，大可能돔 합바세 구나트 셈치제 돔반드 샹추 셈치제 샹추 생회 돔반드 몸바던 주과니죠는데 랍산더 고나 더 몬주니께 랍산더다 데 돔반드당 데 가르와타 냠바 쇼나는 다 텅근 죽차 만디 콘트 샤과시 고너리송다 텅그 죽차세 고나 년 란섬 산랑섬 죽달라는데 샤과데 시나 데 차르톤트 문제네네 죽차 만디 콘다오는데 년 랑섬 샤과시 진 산랑섬 다오는데 샤과데 시 고너리스 菩萨的戒律或者菩萨的学处，也就是说圆行菩提心，就是圆心之学处。那么此如果毁坏的话，一定要在昼夜6时当中加以忏悔。昼夜就是白天3次，夜间3次如是。如是的话，自然就是不会这个犯根本罪。因此，切记不要超于6时而做忏悔，应该在6时之内而做忏悔的。哦呀，对，他我等念那相信真的人不的。 립 고너리 손다 ngak sang je domba nyam na na shang chu sang jen to ya ta na nin tukcha mandi ngon ta la na te nim bo te 립 고너리 손 shakwa yi go너리 如果破了迷尘戒的话，也必须像这个菩萨戒那样，就是及时加以对治的。也就是说，跟刚才所选的菩萨的这个忏悔的方式一样，不超于6时之中而做忏悔的。哦呀，对，当sang je domba tham chi de 거송 특지 땀식된 대회송다 성지 땀식 돈바 탐식 근보던 도처럼 디나는 대거송 특지 땀식된 더늘이송 那么所有的这个密宗记就包括在这个生于一的这个实验当中，已经包括在这个就是生于一之中了。哦呀，그 땀식的라마단 치침지 끌라머니 바당 성그 땀식的라마단 치침지 송마스바당 어디 예담지 리 하이 디바 랍초르 짐신 내 냐르톤 티투 타나요 다와 송어 조금 양타 라완 남섬 힌드 타나 로서지 다비 티친라
地就没吃白的，不过那意思。生之誓言就是不凌辱上师于金刚道友的身体，欲之誓言就是不违背上师于金刚道友的语言。上等者的话不间断念诵本尊心咒的，中等者的话15、30或者说昼夜60里念诵的，下等者的话每1个月来念诵的，即下等者的话1季度中念诵的，最下等者在新年的身边月里也要念诵的，如你要做到不间断。哦呀，对。突击当吃的，上网直播中网等拉玛等吃进去，土木主把人生。那么意之誓言呢，就涵盖在这个守护十种秘密，既不扰乱上师与金刚道友的心当中。哦呀，对。但的刚才那些那上就东巴他们去跟不到那的，个上突击当吃的那人生，个上突击当吃的那个当吃的。当拉玛当切针教呢，个啦呢当人个当得当呢，当多那你记当呢，得当没是记得人生。那么所有的迷尘的戒律已经包括在就是说身语意当中。那么甚至实验，比如说对这个上师或者金刚道友的身体不殴打，或者是凌辱或者轻视，那么此就称之为甚至实验。哦呀，对不对呀？大声狗这个拉玛个啦呢的马吉巴你必须简单的呢。拉米格里拉呢，东泽达呢，我听出了呢，他得到新年的马里，他多那他那呢，拉米格这么咱们呢，得我们人送去得到送有那里送。那么同样的就是说，对上师的身不应该就是说不恭敬，或者说凌辱或轻视或者殴打。同样的是说如是，那么自然不恭敬是不应该，甚至就是说也如是所选的上师的这个身的因子都不应该去这个就是去这个就是就是这么怎么样？我就不应该去这个就是压上或者是沾上，就是如是。다 뜻다우신도 노도르짐 체적 탐칠라는 양 다지그 동떡시지다나 칭은가 말지다나 고구나 다티 오도르짐 체적 거는 그라 노파숑지는 뜻다움들나 니피샤냐는 말이소 同样的对金刚道友的身体，那么法体身体，那么同样也不应该去凌辱或者是轻视，或者说种种的不敬，那么违背如是也不应该做的。哦呀，对。그 담직대 때려서 송그 담직대 라마담 치침제 송 맞적바 까막적제 때려서 那么欲之誓言就是不违背上师与金刚道友的这个言语，那么语言就是称之为是欲之誓言。哦呀，对的呢。다른 거는 때 예담 원시다 됐다 원시는 그때 예담 제 사그 대 님바라 디바 대 카톤 다 지금 런거는 다 예담 그 사시군이나 뜻다라는 때 카톤도 디주 다 rabina는 chor jimjindawn tir jindawn te katanda dibjib shajidawsi ta tirta rabzon matab ti jind matab nan ta nyarton ti chug talan te chig tiching kas zar lan tichin yonra ta tamchilawn te donjitana wata tirta daririna tichin tamchilawn te rang yetam ke lagen te diba tirta shi matana dona dawariri nanate chadin donjinandana wata dawak samrik war rawasing dujita urita dawak samrik sams chadin yedam din donjinandana ta thana na lok sikne na losar ke tichin telana te rang yedam jelhayan na te tarta kon 예담 디주 마착바라는 데 바더 곤리송 떡송 담직的 同样的预知誓言，就比如受了灌顶以后，那么持灌顶的本尊，那么就是念诵上等者的话，就是不间断的去念诵这个本尊心咒的。那么中等者的话，比如说1个月的15、30或者其他的佛节日当中去念诵的，那么此是属于中等者。下等者的话，就是1个月就是说念诵1遍，那么此就称为下等者。即下等者的话，那么就是说属于是这个3个月念诵1遍，1季度就是3个月念诵1遍。最下等者就是说，就是没有其他的时间的话，就是新年的身边月历，那么必须要就是念诵这个本尊的心咒，那么如是要念诵1遍，那么此就是要努力要做到不间断的。哦呀，对，
다 투지 담식도 식선 저왁선 식선을 기빠 상황이 답답하시다 때다운도는 상황 주보시지도는다 둔주다다 런거 학생 고지세군우리때 요너리네 팁조던 팁 중화다 템도르나 라마탐 치침지 투 막주바다 텔안던리시 那么一至四验就涵盖在这个首府十种秘密当中，就是属于是外密、外四种密、内四种密、机密这样分的话有10种秘密。那么总之它就包括在就是不扰乱这个上师和金刚道友的心当中了。단도나른 그 상가는 데 제시 군리나 데 선 구바코는 따르타코는 페르나 lag 매지된다다 식 어딘출은 랑코는 따티 따르타코는 라트 줌나 상코는 데 라트 줌나코는 데 줍이 딱선 던주요나는 대선라는 대선 고는 또냐는 말이 데 라트다 뜻다와랑코는 줍아신코는 줍이야 아그니타는 디다는 따뜻 담치다는 데 선 고는리지 同样的，比如说就是秘密，那么秘密的话，比如说你修这个就是修这个秘法的话，那么秘法的这种法器也是隐秘的。比如说秘法，你修这个本尊的话，本尊的声号是要隐秘的。同样的，比如说修持当中，你修持的出现的瑞相也是应该秘密的。同样的，修持这个就是说知识的这个处所或者修作的时间，也是应该是秘密的。那么此等就处于是10种秘密。 오야 따뜻한 라마담 치트콘 styun naksan jitan 라마담 치트콘 나테 sen gonrison tamchiton 나테 taundor naksan gonrisin 同样的，就是说应该隐秘，就是上师或者说或者金刚道友的这个国患也是应该隐秘的，应该隐秘的。 오야 들 단던 노르처 디디콘나 테 상게 톰식도 dom바 tamchiton 라마담 치트ok대오나 투 막주바다 텔안드너리네 자스 이다데 라마담 치트ok도 투 중년 마르시 总之就是说，居的话，居居就在这是不扰乱上师和金刚道友的这个心这个意当中了。那么总之就是应该谨慎，就不应该去扰乱上师和金刚道友的意，是非常关要的。哦呀，他这样去跟不得人个去吃的这样子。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amde tamchide ziba nide tomne nibi janama pamchi jiga nanchi valave chuba chibin sole duwa dulvare go Oh